我觉得这个格局已经重塑了，就是说，中美解放军本来这次佩洛西制造了一个危机，但是有危也有机，我们抓住了机遇，刚好把我们想做的事情一下子都做了，这就是对台湾形成环绕台湾存在的中国的军队遏制台湾的力量已经成为新常态。我想这个常态再也逆转不了。还有一点，美国这次之所以美国军队没有干涉，不仅仅是因为美国军队对佩洛西访台、对蔡英文去干涉美国内政极端的不满，而且呢，也反映了在过去十几年、20几年来，中美军事力量在亚太的一个对比发生了重大的变化。我认为这一次的行动再次向全世界，尤其向台独证明，真正能够掌握台海、掌控台海局势的是中国和中国人民解放军，已经不是美国，更不是美军了。这个地方现在是中国说了算了。我认为台独应该思量一下他们的后路。如果再要这样挑动大陆的这个红线，再要搞台独，那么下场一定是非常非常。那不仅国际舆论掀起了一众的批评声浪，美国国内舆论也是批评这个佩洛西的行为愚蠢至极。那现在佩洛西已经回到了国内了，美国各界是怎么评价他这次的亚洲行的？黄先生，如果这个世界乱起来的话，对任何人都没有好处，因为毕竟一个和平稳定繁荣的世界符合世界大多数的利益。也就是说，世界已经有了美国和西方挑起来的俄乌冲突，已经在那里炮火连天了。如果你在这边再搞一个，并这一次明显的是美国在挑事，是佩洛西这个人为了自己的一己之私，为了自己个人利益，把中国利益、美国利益、整个世界的利益都置于脑，这样当然全世界的舆论是要批评他的。所以我们看到佩洛西回到国内以后，静悄悄的，他也没什么好说的，因为确确实实这次是我认为是从来没有这样的现象。一个美国第3号领导人到一个地区访问回国以后，没有受到任何一丝一毫的赞扬，不管是《纽约时报》也好，《华盛顿邮报》也好， CNN 也好， Fox News 也好，凡是美国所有的媒体都一面倒的批评他愚蠢、不负责任、不顾后果、自私自利等等等等。我想这一次他确确实实是栽了一个他的一个理所应当要栽的一个大跟头，这对他和今后美国的政客们也是个大大的教训。七国集团外长和欧盟外交与安全政策高级代表也发表声明来插手台海事务，对解放军妄加指责。那这是否又是企图跟随美国来对华进行围堵？这七国声明，我认为显示2个问题。第一个就说明美国政府是心虚的，他自己就可以批评中国，他会拉一帮人来证明自己的正确是虚张声势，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在七国声明与其说是一种对中国的批评，不如说是一种心虚的表现，表明是自己一个立场。而我们知道，如果是真的七国政府有这么大能力，真的对中国这个比较愤怒的话，美国每个政府都应该采取一些具体的行动来做出具体的行动，比如说反制中国，没有来发一纸声明，确确实实废纸一张。与其说是一种对中国的围堵、中国的反对，不如说是为了自己的面子，为了掩盖自己的虚弱，为了掩盖拜登政府在这个问题上对种种恶劣的表演来做了一个维护面子的作为。我认为大可以笑笑而过，不要对他有太多的关注力，也不值得太多的关注力，废纸一张。那么中国政府已经做出了强烈的反应。那么王毅外长在会议期间，特别是在日本的外相发言的时候，离席，或者说是取消中日外长的那个单独的这个会谈，这实际上是非常明确的传递出这个信号：你日本方面在台湾问题上不要再给我说三道四，你这个是干涉中国内政的。我表明这个态度，就传递了这样的信息：中日两国的这个外交关系是需要双方共同维护的。那么其他国家，包括美方，包括地区的其他国家以及欧盟等等，我们实际上都会有相应的反应。针对美国国会众议长佩洛西不顾中方强烈反对和严正交涉，执意窜访中国台湾地区，外交部5号宣布8项的反制措施。请教一下黄先生啊，那这对中美两军关系以及中美关系带来什么样的影响？拜登政府这一次说到做不到，美方你自己食言说到做不到，当然要对你进行反制了。但这个反制并不等于我们就要打破护栏，更不等于我们就要跟美国进行一种所谓的冲突。这是为了告诉美国人，如果你要
对中国采取敌对态度，你要搞冲突，中国也不怕，中国的反制手段也是有的，并且是有效的。还有一点，我们也认识到，中期大选马上就要来，民主党肯定是在大选是要输的，输了以后，拜登政府就会提前跛脚，跛脚的拜登政府说到做不到的这种情况就会更加严重。那么，与其跟你签一大堆协议，你做不到，我们还浪费了自己资源，那还干脆就等一等，看看你是不是恢复了你能够说到做到的能力，改正了你危害中国利益的这些错误的做法之后，我们再重新坐下来谈，那也是可以的。欢迎回到决胜制高点，我是黄辽。佩洛西结束窜台行程给台湾造成的后果不可谓不大。那么接下来中国大陆如何在属于自己的领土上重塑格局，在台海地区更有作为呢？中国政府在处理台湾问题上，它是非常负责任的。我们一再强调，到今天为止还是要强调争取和平解决台湾问题的前景，但是我们是不会放弃武力的。那么在那个重塑我们解决台湾问题的这个国际格局、那个战略环境等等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我们一定会那个逐步的增强我们的那个军事国防的能力，但这绝对不是全部，实际上还包括经济的、社会的、文化的等等各方面，它是个综合的一个过程。那么我相信中国政府在这个问题上是会越来越有自信，越来越有定力。我也更加相信，经过这一次事件以后，我们全体的国人在解决台湾问题上会变得更有自信，更有定力。